这个单皮的空开不定时跳闸的故障，而且在跳闸的一瞬间，这个电流会突然升高。像这种故障，大家觉得是线路的问题还是电器的问题呢？刚开始的时候，因为这个跳闸的一瞬间，我没有留意到这个电流的突然增大，这一点呢被我忽略掉了，我就以为是这个单皮的空开坏了，然后给它换了一个新的空开。但是换好了以后，没过多久，客户说这个电闸还是一样的跳，故障依然在。然后我就看了一下当时拍摄的视频，发现在跳闸的一瞬间呢，这个电流突然降到了16安，电路在正常工作的情况下，电流突然增大，在没有负载用电的前提下，这种情况肯定是不正常的，还得继续查。现在是时间来到了第二天，可以看到这个红色的小电闸确实是跳下来的，而这个漏保和其他的小空开没有跳。而且比较奇怪的是，现在这个小电闸它又可以推上去了，大家可以看到吗？像这种情况，大家说一下，这是什么情况？是不是灵活之间高阻短路，或者是间歇性短路呢？而且此时此刻它的电路可以正常工作的。你看我现在给它插上一个电追风，现在这个电追风转起来了。等下我们去看一下这个电流是多少安排，可以看到现在的电流来到了9安多一点，现在工作都正常，哪都正常。你说像这种问题怎么查呢？这个空开跳闸，而这个漏保不跳闸，卡这个剩余电流是多此一举，但是我还是习惯性的去卡一下。现在卡出来的数值为3毫安到5毫安之间，像这个数值的话也算正常的，没有问题，说明他家的电路没有出现漏电的情况，并且在这个入户电表箱这里卡出来的剩余电流也只有几毫安，还不到7毫安左右。但是这个线路有故障，它始终还是有故障的，不会凭空消失的。你看现在马上这个电闸就跳了，跳的。大家有没有听到跳闸的那一刻里面有砰的一声的这个响？而且这一次把外面的这个电表箱的总闸也给干跳了，外面的总闸是63安的，跳了以后现在再来推这2个电闸依然可以推上去的，是不是很奇怪？有问题的这一条回路是给这个客厅的其中一边供电的，分别给这个门口这2个开关，还有电视机的这个插板，然后就是旁边这个冰箱，现在是把冰箱的这个电给它拔掉。接下来把有问题的这一条回路的零线和火线给它拆来，用摇表测量一下绝缘。现在测量的是灵火之间的绝缘，一支夹子加零线，一支夹子加火线，然后把这个电压给它达到100伏，时间调到15秒。现在开始测试。家庭电路一般是220伏，我们测量的时候一般达到250伏就可以了，不要打太高，太高了容易烧家里的电器或者是用电设备。大家看现在的测量结果，电压降到了9伏，然后绝缘组织0兆，说明这个灵火之间的绝缘确实不好了。现在的电压是达到了250伏，再来测量一下，你看这个夹子一加上去，这个电压瞬间就下来了，而且这个绝缘组织显示为000兆欧，所以可以确定就是这个灵火之间有短路的情况。但是这种短路不是真正意义上的短路，只有用兆欧表才能测出来。接下来再测量一下对地漏不漏电，现在一只表笔接主离线，另外一只表笔测火线，你看现在表针轻微摆动。像这种故障的话，在咱们农村的话，这种线我个人感觉是属于正常。测另外一条线一样的摆动相同的位置，所以像这种情况，刚才测量的剩余电流它是正常的，也就是说不漏电的，只是灵火之间短路，高阻短路属于，现在就是这个结果。接下来就是要查到底是哪一段线路出现了问题，没有别的办法，就是一路拆底和一路测量。没有这个啪啪机的加持下来，只有用这种笨办法了。当然这种方法呢也是比较有效的，只是说时间上比较慢而已。如果比较赶时间的话，那建议还是用啪啪机吧。经过了一小会儿的排查呢，这2条红色的线从配电箱出来以后，然后往上走，来到了这个顶上，横穿过去，然后下来到了这个门框旁边的这个开关。但是当我打开这个门口这2个盒子的时候，没有发现从配电箱过来的这2条红色的4平方的线，这里面都是互套线。于是我就用这个手机从这个铜灯孔里面伸进去看一下这2根红色的4平方的线到底是往哪里去了的。现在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2条红色的4平方的线明显就是往下走的，但是到下面的那2个底盒里面就是没有看到这2条线。那既然找不到这一组线呢，那索性也就不找了，耽误时间。现在我是把进来的这一条线给它从中间剪断，一分为2。为了好区分呢，我就把这2段线给它分为 A 段和 B 段。现在先来测一下 B 段的这一组线绝缘良不良好。同样的电压达到250伏，按红色发射按钮。现在开始测量。现在测出的结果是 0.8 G 欧，单位是 G 欧，然后电压是261伏，这个绝缘就是挺好的，没有问题。那说明 B 段的这一节线是没有问题的。接下来再测一下从顶上下来的那2条红色的4平方的线绝缘良不良好。现在我夹的这2条线是从配电箱过来，然后从顶上穿过去，再下来到这个底盒这里的这一段线，我从中间给它剪断了。现在我们来测量一下这一段线的绝缘组织好不好。现在测量的结果是 0.008 兆欧，这个数值就不对了，说明这一路线是有问题的。也就是说现在我夹的这2根红线，然后到开关盒的这一段距离出现了绝缘不好的情况。现在我钳子上夹的这一段线，也就是 A 段的这一段线，去了对面的这个底盒，
A 段的这一段线的话，经过这个照表测量呢，也是绝缘电阻不好的，只是当时没有拍摄。现在我用钳子指着这一组线呢，是这个绝缘电阻不好的这一组，刚才测量的。而旁边的这一组线，就是现在我钳子夹的这一组线，这组线是没有问题的。经过测试，这个绝缘电阻良好。很遗憾，当时不记得拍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了。等一下，从这个孔里面传一根线过去，与这个点相接，然后接着这一路，接着这一路。看一下这个灯亮不亮，这个插板、风扇、楼梯间都有电没有？如果有电，那这一条线就给它废弃掉了。先给它接个线。现在我手上拿的这两条红色的线就是从对面穿过来的，然后现在是要与 B 段相连接，然后对面的话就是与刚才测得绝缘电阻良好的那一段给它接起来。接下来以后，我们再给它通上电，看一下全屋有没有电。很显然，这一路线肯定是有用的，你把它废弃掉那是不可能的。但是我当时是这个思路，一起去看一下吧。现在是接好了，但是接好了以后呢，就是对面的这个风扇和这个日光灯还是没有电的，只有这边的两个插板有电，也就是这个插板和这个插板，然后那边的那个两个盒子还有这个盒子都没有电。最后经过一个电盒一个电盒的拆开，然后分段去测绝缘，最后测到了就是大堂的左手边的这两个电盒，也就是靠调速器的这两个电盒里面的有一组线也是绝缘不良好的。你看现在是 0.02 兆欧。这个组织肯定不正常的，而且这个机子一直在报警。现在测的是出去的这一段线，刚才测的是进来这个盒子里面的这段线，现在是测的出去这个盒子这段线，测的结果是 0.4 G 欧，0.4 G 欧，这个组织就很大了，所以这路线是没有问题的，就是刚才进来的那一条线有问题，就从上面下来的那一条线是有问题的，而上面刚才测的那一条线，它是与对面的这个门口这一组线是有相连接的，就是现在过去的这一组线，就是这一组线，我们可以上夹子给它测试一下。你看现在测出来的组织是 0.026 兆欧，跟刚才那边测出来是不是差不多？刚才好像也是 0.02 兆欧左右，所以这路线与对面的那一组线它是相通的，也就是这一路线出现了问题。同样的，我们来测试一下刚才测的好的那一路线，再来复测一下。你看现在测出的数值是39兆欧，是不是这个数字就很良好了？然后这一组线的话就是有问题的，这组线是保不住了，要给它废弃掉了。确定了这一组线有问题以后，就把这个头子给它用胶布包好，然后给它塞到这个底盒里面去。同样的，对面的这一组线也需要给它包扎处理一下，包好了以后，把这个线头给它塞到这个底盒里面去，然后等一下重新给它跑一路新的明线就可以了。这一起空开不定时跳闸的这个故障呢，其实主要引起的原因呢有两点。第一点就是这个客厅这里从顶上下来到这个河里面的这一段线出现了问题，给它走了一段明线。然后就是大堂这边与对面的门口这一段线出现了问题。现在是所有的线路已经给它恢复好了，其中有一部分线是走的明线，就像这里给它从上面然后从顶上转过去，再转到对面的这个开关这里面，这样子与对面就连通了。现在是全屋都通电了，所有的插板和照明都有电了。好了，我们最后再来看一下，就是刚才有问题的这一组线，不定时跳空开的这一组线，现在把所有的电路给它恢复好了以后，再来用这个摇表来测试一下它明火之间的绝缘电阻到底合不合格。现在来试一下，电压达到250伏档，然后时间给它调个30秒吧，调久一点，最后试一次。现在我们开始测试，可以看到现在测出来的数值是20兆，还在往上涨，差不多可以涨到21兆吧。这个组织一直在增大，而我们刚才就是故障开头的话是报警的，现在是20几兆，22兆左右吧，所以这个故障就这样给它解决了，也就是墙体里面的线路出现了问题，总共是2个点位。最后总结一下，这起故障如果不用摇表的话根本查不出来，所以不管是不是差生，该备的工具还是要备的。为了确保万无一失，现在还是给它测一下对地的绝缘组织。现在一指表笔加火线，一指表笔测主零线，表针轻轻的1摆。在咱们农村老房子的话，这种绝缘电阻的话，我个人感觉是正常的。现在再来测一下零线绝缘到底好不好，这是对地的绝缘。同样一指表笔加零线，另外一指表笔插主零线。现在可以看到零线是基本上是纹丝不动，
轻微的那么一点点，可以看到吗？轻微的一点点。所以现在对地的组织也正常了，然后灵活之间的绝缘也没有问题了。那这一个回路基本上也就没有什么大问题了。好了，这样一个困扰客户很久的空开不定时跳闸的这个故障呢，就给它维修完成了。视频中有很多